给我严刑峻法！你这个人呢，信不信我打断你的手？婆娘啊！哎呀，去看路啊！真的去！你看，车都摔坏了。哎，还装死呀、啊？哎，这个婆娘啊，真的是晦气、啊！车都摔了，有没有钱啊？就当我修车钱了，自己倒好，这倒霉呀，撞了，嘿，车子都摔坏，嘿，嘿，啊不看路。这人怎么回事啊你？哎，哎，还有气啊？怎么在这里睡觉呢？真的是挡到我了！自求多福啊，不关我的事啊！我赶时间，我走了。哎，美女，美女，怎么睡在这里啊？怎么回事啊？晕倒了？美女，没事吧？哎呀，我有手机啊，打个电话给你家人啊。哎呀，手机没有啊？完了、啊，是不是低血糖晕倒了、啊，还是什么啊，美女？美女，美女啊！完了、啊，美女，没事。哎，美女，美女。醒醒啊！嗨、哎，大哥，哎，这不是我老婆吗？老婆，这是你老婆啊！老婆，老婆，醒醒啊！老婆，哎，起来，起来，起来！啊，怎么回事啊？是啊，你怎么回事啊？哎呀，坐着坐着，怎么回事？哎呀，怎么回事啊？怎么回事？哎呀，有个人开摩托车撞了我。开摩托车撞你呢？你是被人家撞的。是啊，我以为你晕倒在这里。过来，怎么？我看怎么了，帅哥？是不是你撞的我老婆？不是我撞的、啊。不是你撞，那你在这里干什么啊？哎，我一看到他睡在这里，我一把他想把他救醒啊。哎呀，想把他救醒我。老公，怎么了？我那个3000块钱不见了。钱也不见了。3000块钱呢？不见了。哎呀，哎呀，这里只有你跟我老婆。你说还有谁呢？除了你，我也是路过啊。路过，鬼才相信你呢。那个钱呢？哎，干什么、啊，帅哥？干什么？真的是，哎呀，我数一下，这个是我的工资钱呢、啊。你怎么解释啊？啊？我说这个是我的工钱，你的工钱，那为什么这么
么久，也是3000块。我的工资就是3000块钱啊，那怎么跑到你口袋里面呢？这不是年底了，老板发工资了。你也不要狡辩了，我跟你说，你这个人，你撞到我老婆，不丢脸就算了，还把我老婆的钱给拿了。真的不是我，大哥。不是你还有谁？我就看到他睡在这里，我想把他救醒。鬼才相信你啊！啊，真的不是我啊！你哎呀，你做贼心虚，真的是撞倒了，不救也就算了，趁人之危，趁我打劫。没有啊！你的良心在哪里啊？真的不是我啊，美女，真的不是我啊！不是你，不是你，你还有谁？你看看这里还有谁？啊，真的是！哎呦，老公，我腰痛啊！腰痛啊！我跟你说，这个事还没完呢、啊。现在我老婆腰痛，马上拉她去医院检查。如果有后期有什么三长两短，你要负责到底。我也是出于好心，要把她叫醒。好心，你这果然相信你？你这个人啊，信不信我打断你的腿？把她叫去医院。算我倒霉了。算你倒霉，什么叫倒霉？把她叫去你断了。哎呀！真的是，哎呀，什么人都有，没见过你，一人撞倒了还趁我打劫，哪里是我啊？我已经路过，也只是好心。我跟你说，你跑不掉的、哎。这么坏的人都有，马上送到医院。那么倒霉，真的。慢点，慢点。哎呦，美女，你。哎呦。